今儿个没什么事，猴哥出去挖点蒲公英吃去，就附近的公园有的是。猴哥出去今儿回来早，也没什么事，挖点蒲公英吃，蒲公英对着糖尿病有好处的。猴哥挖点去，一会儿大伙看看那蒲公英。猴哥能挖着一筐回来，十分钟吧，很多的，到处都是。猴哥经常和自己家的院里也能挖着，但是我挖了大点，今天头一次去挖，没到处时间呢。好了，一会儿挖完大伙看看啊、哦。他现在没有呢，我给戴上口罩。今天是4月20号的天呢，可冷了。今天是-5度，说明天下雪，不知道是真是假。说明天是下，明天是-2度到-2度。你看刚才猴哥回出去挖的蒲公英吃，晚上没什么事，看出去三分钟都没上，到处都是。加拿大的蒲公英就是灾害，公园里到处都是。猴哥才在晚上吃。独在异乡为异客，吃点蒲公英吧，没什么事儿。今天明天不干活，因为太冷了，-2度，干不了活，上不了树。猴哥挖点蒲公英吃，没啥事，晚上喝点酒挺好的吧。哎，好了，回家把它洗洗，看这大蒲公英才好呢，三分钟都没用上。加拿大的蒲公英随便采，它成灾害了，到处都是，这玩意生命力特别顽强，公园哪都是。现在在疫情期间，不让克拉都采这玩意。今天太冷了，猴哥也没干活，挖点蒲公英吃。看都没用上，公园到处都是，成加拿大的蒲公英成灾害了。猴哥挖了这个，晚上蘸点酱，喝点酒。东北菜，看这蒲公英，一颗呢，一颗都这么大。猴哥没啥事，挖点吃，看这一颗，看。公园里这都成灾害了，现在疫情期间，猴哥挖的这个晚上给大家蘸酱吃，喝点酒再。这么大一堆蒲公英，你看三分钟都没到就挖。这蒲公英还好，猴哥这后面就车站，没人挖，谁也不上这来挖了。猴哥去年挖了好几十斤，冻着吃一冬天呢。今年不挖那些了，没人整，你没人在家，后头也不在家，猴哥就少挖点，吃完就不再整，冬天不整，还得冻，还得打走。看这大蒲公英特别大，糖尿病吃完最好，败火的。今天没啥事，猴哥出去三分钟都没上，挖这么大堆，到处都是，这栽完的，看这两颗这么大，吃点这个，晚上喝点酒。女儿给点的外卖，怕猴哥回来没啥吃的，这猴哥这今天是5点6点了，猴哥回来了，干。说给杨师傅家订的，这什么呀？排骨炖的饺子是什么？猴哥不知道，蒲公英，猴哥喝点酒。哎，还有大饼子，得让猴哥降糖呢，这是。哎呀，姑娘都这么惦记猴哥，儿媳妇往回买菜，一定给猴哥买盒饭什么的，都不用垫子，挺好的，猴嫂。猴哥喝点酒。